的确是因为西藏的片子从别人的视角，比如说好莱坞或者是国外的这种视角，以及是中国内地的这种视角来拍摄的还有一些，但是是通过自己的语言自己的导演，这种是非常少，而且也就是十几年的历史吧。所以用自己的语言和用自己的思维，镜头对准自己是非常重要的。然后因为这个他他的这个生活里面点点滴滴的一种各种碰到了一些这个碰撞，然后可能从这个父亲和他，其实他也在努力的去在做好自己，然后同时他也是为跟自己女朋友跟自己喜欢的人的话，他也想做一个特别让他开心，能他在我身上能看到一个像男人的一个责任，但是可能中间就是碰到很多的问题，所以他的内心也是各种的这种碰撞。然后可能我和父亲的这种情感的话，可能就是超越文化吧，就可能每个人的这个看点不一样，所以我们这个藏族传统里面也有很多东西都是可能用语言是很难表达的这种情感，因为孩子和这个孩子与这个父亲之间的一种很深层的一个关系。这个是个剧情设计，其实是我作为自己的创作理念，不是太喜欢用这种传统和现代的这种碰撞，所谓的这种东西不太喜欢，我的兴趣点不在那个地方。但是当然有西藏这么一个背景的时候，很多人的惯性思维里面他是总是喜欢用这种碰撞来，我觉得是我比较感兴趣的还是人，男人与女人这种可能性，那种很隐藏的东西，那种东西我感兴趣，而不是说外在的两个文化的这种碰撞，我不太喜欢的。